哈巴国书第一章第一节，先知哈巴国所得到的默示。耶和华，我哀求你无听，要到第时呀？我因为强暴叫苦，你犹无拯救，你啥事乎我看见罪恶？行恶的事，你啥事定定看？毁灭甲强暴伫我面前，三尖三拍拢发起。因为安尼律法放松，无行公平，歹人围困异人，所以审判无正直。恁着伫列国中看来想伊，大大妄言。因为当恁的日，我要行一项事，虽然甲恁讲，恁也毋信。看，我要兴起加勒底人，就是占领色波的邦国，遍行全地。霸占遐毋是属于徛起的所在，伊的威风通惊，判断甲关系拢出自家己的意思。因的马比霸较紧，比下昏时的豺狼较猛。马兵排列开阔，马兵对远远来，因亲像鹰紧紧飞，要来食。因来要惊强暴，因的面熊熊进前。聚集所掠的人，亲像沙遐多。第十节，伊藐视君王，讥诮贵族，领袖隆重的会所，企图对来攻取伊。对安尼，伊亲像风扫过去，已经过就犯罪，掠家己的气力做上帝。耶和华，我的上帝，我的圣爷啊，你敢毋是对永远就有吗？我未抵到死。耶和华，你为着审判来设立伊石盘啊！你为着谴责来陪伴伊，你的目睭清气，无要看邪恶，无要看行恶，定开查个，你啥事定定看因啊？歹人吞灭比伊较公义个，你啥事静静啊？你啥事予人亲像海里个鱼，佮亲像得瑟个虫，无头目管理啊？伊用钩一针钓因，伊用网啊掠因，用大网拍因。为着安尼，伊欢喜快乐，就献祭予伊的网啊，烧香予伊的大网。因为因对遮个得到肥水的分野，佮充足的食物，伊兼通摒空伊的网，常常害死列国的人，也无报效嘛。第二章第一节。我要徛酒间楼，徛伫影座观看，看伊对我讲什么话，我通用什么话来说明。耶和华应我讲，写这个密诗，明明刻伫板呢，互读的人也通走，因为这个密诗也有定着一期，要紧紧结局，决断无白擦。虽然延前犹久着听候，因为的确未到，无过延前。看，伊的心神自高，在伊的内面无正直，独独异人要对伊的心来话，就是欺骗的、骄傲的人，无点伫家内，开阔伊的心所爱的，亲像淫妇，也亲像死未未满足，统一万国归伊，聚集万百姓归伊，这些正人，兼无要用俗语来批评伊。用譬如来讥诮伊讲，积聚侪侪无属家己的财物，要偌久？摕侪侪准当的米，家己担负，迄号人有灾厄啊！家里的兼无忽然起来，娇娇你的兼无醒起来，你就要做因所抢的米，因为你抢劫侪侪国，列国中所村的人也要抢劫你。是因为你太人劳费，对境内甲城市甲其中徛起的人所行强暴的因果，为家己的家积聚不义的钱，要做收伫官的所在，暗望脱离凶恶的势力，迄号人有灾厄啊！第十节，你灭罪罪百姓所计无的，凌辱家己的家，搁犯罪害家己的性命。壁中的石要嚎叫，插料中的铜牛要应声，用太人劳费来起声，用罪孽设立城市的有灾厄啊！
看正百姓所落落的火火烧起，如果到我到亚仙的归地空空，这不是都出地万军的亚和花吗？因为亚和花的阳光要让全地都白，亲像水充满洋海一样，让伊的厝边啉过残猛烈的酒，让伊啉到醉，通看见伊的下体，迄号人有知的啊！你所充满的是灵肉，毋是阳光，你也着啉，显出是未受割礼的。耶和华正手的杯要活转来，让你啉，你的灵肉要看物你的阳光。各你对黎巴伦所行的强暴，以及残害野兽，和伊行行的事，拢要惹看你，是因为你太人对境内城市甲其中徛起的人所行强暴的因果，雕刻的像有甚物利益，才乎做伊的人雕刻伊啊？自的偶像甲假的先生有甚物利益，才乎做伊的人我可以来做下到的偶像啊，对茶头讲着醒，对下到的石头讲起来，迄个人有知的啊，这个减话假是人嘛，话是用金用银包的，伊的内面拢无瓦器。第二十节，独独耶和华伫伊的圣殿，全地伫伊的面前拢着静静。第三章第一节，先知哈巴谷的祈祷，用诗句而落掉。耶和华，我听见你的消息就惊吓。耶和华，求你伫这年的中间，各兴起你的所作，伫这年的中间显现，伫受气的时记得怜悯。上帝对提曼来，圣儿对巴兰山告，伊的阳光遮盖这天，伊的名声充满地。伊的灿烂亲像光，对伊的手有出光线。伫遐，伊的能力强大。伫伊的头前有瘟疫流行，伫伊的后面有烈症发出。伊徛地就扭大地，伊观看光线立邦，永远伫地的山离开，古长的山岭崩陷。伊的所行对早以来是安尼。我看见高山的布边。拄着患难，你面对的丈弟义义喘，耶和华，你骑你的马，坐伫你拯救的车，检视无欢喜才会讲，受气才会好，痛恨羊害嘛，你的经拢露出，对这个支派所咒诅的，拢是真实的话，你用江河分开大地。第十节，山岭看见你就惊吓。大水透风经过，深烟出伊的声，大影清悬。因为你的箭射出光，你的枪的光炎炎死。日甲月停止伫伊的位处，你受气来变行地上，你大受气拍列国，亲像拍五国。你出来要救你的百姓，拯救你的受抹油的，歹人家中的头目，你拍碎伊。露现伊的根基到尽头，你用伊家己的枪插头伊箭矢的头，引来亲像光雷风来赶散我。因所欢喜的是暗箭吞食宋乡人，你骑马打地海呢，就是打牙硬的大水。我听见我的心肠绞架，为着迄个声，我的嘴唇咳咳着，骨骸朽坏。我伫我的所在尿尿喘，我只有点点听候灾难的日到。侵犯境内的百姓上来，虽然无花果树无发秧，葡萄树无结果子，橄榄树也无收成，田园无出五角，牢内无半只羊，牛条也无牛，我犹久要因为耶和华来欢喜，因为救我的上帝来快乐。主耶和华是我的快乐，伊予我的脚亲像绿母，佮予我行伫我悬的所在。第二十节，一个歌交予乐官，用我诗弦的乐器来唱。